天空一笑，金破灯摇，也河东吹响，以来武林妙文姬，生死何格？魔王灌注，大地凌用战功，血溅夜空，足现经书。何贵翁是勇主公，随即点兵的两人也坚定毅力。东霄之出，天灵一枪分开，火庙太空成为牵动，起了空前未有之天文异变。太阴一宿，七煞一道，进行烈火车重量，七耀东宫。传说中的天神奇迹，惊现众人眼前。天神真正开启，果然，七眼神鸟破现天穹，震绝星河之势。太虚神鸟有了动作。不甘地神的一步，就被下禁忌射空，什么干？阿弟，太虚神鸟地，天机开启，无可逆转。用笔下将是成就机之显玉，应受应用。你有何异议？为何跳桥？你欺骗我，恐我啊！好，来见神庙。七眼之开，几粒光束贯穿玉臂下，不及精湛，如何精湛？任由残酷剥夺心胸血管。风吹透，好！我还加倍，心堕落，感情用事，终究为时已晚，一气殆尽，无人可撼动。斩不磨不，天人众怒。是你心欲逍遥，破树之名。上来秀菊微凉之风，化水清浪四方。一明宵披青丝，万里渡人向奔脱。天有形，地无角，千秋怎堪一剑收？神功一逍遥。另一边，龙地卡步，化水天降雷霆之怒。这是阿加塔是幻魔威以来，看来你并无带来航行，恁选择了死路。你可以为你素材，我是仓皇待毙。我没将金仆人牺牲，谁将昏水立即压心？我的呀！一空一时春节强档，霹雳新春节咚隆咚隆锵。一秋连歌，红烧西猪头。这个烟枪吗？不晓得以前，我今嘛是安怎？你头顶那两个破产像什么子？敢会使吃吗？不呀，不是什么，你唔通过来。一目干净，环境难用。我哭啊！